落地飞船第一步，先穿一个纸尿裤。啊，有点小的没有枪，那你就只能看我填宝箱。三七加 A 大不联盟真凶啊！哦，这俩小子真的怂，趴在这里欺负熊。啊，我打不着你，我还炸不着你吗？我，哎，他还敢往后跑，一颗飞毛雷直接丢过去，七喜吧雷炸倒一个。这个时候咱们再继续爬上来，看看他的位置。咱们再掐一个飞毛雷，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，他肯定要去让他队友救他。咱们直接丢到他队友的那个位置，坐飞机去吧你。看熊你不买票，你俩真搞笑。AWM 配三倍，真废。啊，看我侠级棒，军法牛逼，上飞船，咱们直接把它给补掉。哎，没有飞船，我超出来了，三个帽子我取了。哎呀妈，一点都没哭，就有点尿裤裆。直接把它给补掉，我这时间不用多说了吗？哇，什么？谢谢谢妈妈。哦、咱们直接上来把它给补掉。哦，哎，它没了它，拿下，就这么简单。动听的音乐，妖娆的舞姿，我这无处安放的魅力呀！最后认识一下吧，我是饼干，纸尿裤不够穿。